粉丝1万了啊！21700配三星的电池，50S 的啊，牛逼 Class 电池。那可以啊。这个环节是我最喜欢的，测试一下啊！70通道的超级风暴机，下一块。装板，怎么样？完美。装壳，贴标，完事儿。这2块，还有最后1块。看这么多了，还不点关注啊？真像样啊！就是有点重，全都完事儿，发走。新搞啊，这是。风头小。完我已经。这个太多了。15块钱。一对儿。那新的旧的对比一下子。1半呗。好嘞。